想要请你坐上我的野摩托。该走在哪里？遗憾错过的快乐有没有被重新拾起？是不是抱着泡面深深叹息？在每一个月的日子，打电话送我的。我想要请你坐上我的野摩托，我愿意带你喝酒吃肉再唱歌。我的野摩托虽然有颠簸，别嫌弃你会爱上它带来的快乐。我想奖励你来坐我的野摩托，我可以听你的故事写本小说。我的野摩托经常喝高了，你要拴好桥路别让它在路。